今天教大家通过声音异响，一下就能判断出发动机哪里有问题。这个是发动机敲缸异响，这个是发动机皮带异响，这个是机油泵异响，这个是3通4位阀异响，这个是活塞销间隙过大异响，这个是平衡轴异响。这个是电子节温器异响，这个是发动机连杆瓦异响，这个是发动机气门异响。